大家好，晚上睡觉的时候，空调不要再开26度了。很多的人呢，总是这样认为，26度是最省电的，也是最舒适的。那么今天呢，空调维修的师傅告诉我，并不是这样的。所以呢，他跟我详细的分析了一下，我认为呢，他说的非常的正确。所以今天呢，我来分享给大家。很多的人呢，不会使用空调，总是呢，一回到家就把空调呢开到26度，包括我们的遥控器上都有一个26度。所以很多人呢都是这样认为。其实呢，空调错误的使用方法会导致空调更加的费电，而且呢对身体也带来很大的伤害。那么我们该如何使用空调呢？如果你是上班族的话，当你下了班以后把空调打开，这个时候呢你要把它调到16度，调到最低的温度，它就能够很快把这个温度降下来。当它降下来温度以后呢，你要调到26度，在这个时候呢比较舒适。那晚上睡觉的时候呢，就不要再开26度了。为什么这样说呢？我们不休息的时候，我们的身体是活动的，所以说26度比较的舒适。那么当我们睡觉了、休息了、睡着了，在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没有那么热了，身体的免疫力呢也比较弱了。如果你一直开26度，在这个时候呢，它的温度过低，会给身体呢带来不适。如果你长期这样下去，身体呢就会有很多的不舒服出现。所以呢，你晚上休息的时候，把空调呢开到28度，开到28度呢，它跟人体的温度差不了几度。在这个时候呢，我们既不冷也不热，非常的舒适。这一晚上休息下来呢，就比较轻松，比较舒适。好了，把这个分享给你，希望可以帮到你。感谢观看，再见。